首先是初九，盘桓、厉居真、李建侯。初九是屯卦的初爻，阳爻、阳位、得位、得正，是屯卦的主爻，也是全卦的主用，对应事物发展的萌芽阶段。风水里对应阳宅的地基，阴宅的龙气初萌；术数里对应卦象的初爻，断事的开端。爻辞里的盘桓是初九的核心状态，盘为大石，桓为立柱，盘桓就是像大石立柱一般稳扎稳打，不贸然前行，不轻易躁动。这不是怯懦，而是审时度势；不是停滞，而是蓄势待发。放在义理里是阳刚初萌，位卑时早，不宜直抒其用；放在风水里是阳宅初建，地基未稳，不宜贸然动工改格局；阴宅寻龙，龙气出现，不宜贸然点穴，要先固基藏气，守住生气的根本。放在术数里是断事出局，信息未明，不宜贸然下结论，要先审卦辨爻，守住断策的正理。放在人生里是初入社会，资历尚浅，不宜贸然求成，要先学习积累，守住立身的本心。立居真是对初九的核心告诫，居真不是不动，而是动而不自往，用而不自用，取坤卦守静之德，藏气于身，待时而动。放在风水里，居真就是守正位，藏生气。阳宅立向要中正，不犯煞；阴宅点穴要合龙，不拓脉，守住风水的根本，不妄改，不妄动。放在术数里，居真就是守卦里，不妄断，依据爻位象意推演，不凭主观臆测，守住术数的根本。放在人生里，居真就是守本心，不妄为，依据自身能力行事，不贪非分之利，守住做人的根本。厉建侯是初九的最终归宿，初九虽位卑时早，但阳刚之德具足，能以贵下贱，放下身段，凝聚人心。所谓得民建国，以能下人，人自归之。放在风水里，建侯就是立宅基，聚生气，阳宅的地基稳固，才能聚四方生气；阴宅龙气扎根，才能聚子孙福泽。放在术数里，建侯就是立卦合，聚信息，抓住卦象的核心爻位，才能整合各方信息，断事精准。放在人生里，建侯就是立人品，聚人心，做人品行端正，才能凝聚志同道合之人，成就事业。象辞里说，随盘桓，志行正也，以贵下贱，大得民也。初九的盘桓不是至弱，而是志行端正。能建侯，核心在以贵下贱，放下身段，贴近根本。风水的根本是生气，术数的根本是卦理，人生的根本是人心。这一爻不管是义理风水还是术数，都道出了始阶段的核心，守正蓄势，固基聚本。接下来是62，屯如、占如、乘马班如、匪寇婚媾、女子贞不自，10年乃自。62是屯卦的第二爻，阴爻阴位居坤卦正位，是阴的本行，与9五迁正位相应，是屯卦中得位得正的阴爻，对应事物发展的酝酿阶段。风水里对应阳宅的格局初定，阴宅的煞水初合；术数里对应卦象的二爻，断事的酝酿期。62的核心是阴柔居正，待时合道，因为阳气至微，刚柔悬殊，难以与阳相合，只能等待时机，磨砺自身。爻辞里的屯如、占如、乘马班如，描绘的是62的艰难状态。屯如艰难不前，占如徘徊辗转，乘马是坤卦的聘马，代表阴柔的行动力，班如车马杂乱，行而不前。整体就是想要前行，想要与阳相合，却因险阻丛生，刚柔悬殊，只能徘徊辗转，难以迈步。放在风水里，就是阳宅格局初定，但煞水还未相合，生气还未流通，想调理却找不到切入点，只能先观察再等待，不宜贸然动工。阴宅龙气出现，但煞水还未环抱，想点穴却时机未到，只能先巡煞再观水，不宜贸然立项。放在术数里，就是断事进入了酝酿期，信息有了，但还不连贯，想断策却找不到核心，只
只能先变相再细摇，不宜贸然下结论。放在人生里就是有了目标，但能力还未匹配，想前进却遇到了阻碍，只能先磨砺再积累，不宜贸然行动。匪寇婚媾是六二的核心寓意，看似遇到了强寇，遭遇了阻碍，实则是等待婚姻相合，等待阴阳相交。这里的寇不是真正的灾祸，而是阳刚之气暂时阻遏，是阴阳相合前的考验。这里的婚媾是阴阳的交合，是刚柔的相得，是六二的最终归宿。这句话太重要了，不管是风水术数还是人生，都要明白眼前的阻碍未必是灾祸，或许是相合的前奏，是磨砺的过程，不必畏惧，不必气馁。放在风水里，煞水暂时不合，格局暂时有阻，未必是风水不好，而是还未到相合的时机。只要守正待时，慢慢调理，煞水终能相合，生气终能流通。放在术数里，断事暂时有阻，信息暂时不明，未必是卦象不准，而是还未到明朗的时机。只要守礼待时，慢慢推演，信息终能连贯，断策终能精准。放在人生里，前路暂时坎坷，目标暂时难达，未必是运气不好，而是还未到成功的时机。只要守正待时，慢慢磨砺，能力终能匹配，目标终能实现。女子贞不自，10年乃自，是六二的核心戒训。女子代表六二的阴柔之性，贞是守正不阿，自是许嫁，代表阴阳相合。六二守正不阿，却因时势未到，10年才能许嫁。这里的10年不是指时数，是震卦之数，代表长久的等待与磨砺。因为六二居震卦之上，震为动，为长难，长久的等待是为了让阳气渐盛，让刚柔相济，让时机成熟。放在风水里，10年乃自，就是风水调理是一个长久的过程，煞水相合，生气流通，不是一朝一夕的事，要守正待时，慢慢布局，不可急于求成。放在术数里，10年乃自，就是断事推演，尤其是大事，不是一蹴而就的事，出局有阻，要慢慢等待信息明朗，不可急于下结论。放在人生里，10年乃自，就是成就事业是一个长久的过程，能力提升，人脉积累，不是一朝一夕的事，要守正待时，慢慢磨砺，不可急于求成。象辞里说，六二之难成刚也，10年乃自，反常也。六二的艰难在于一柔成刚，刚柔相磨，10年乃自在于超越寻常，打破隔阂。这一爻的智慧就是守正待时，坚韧不拔。不管是风水术数还是人生酝酿阶段，唯有耐住性子，磨砺自身，才能终成相合。然后16.3，即搂无余，为如鱼鳞，君子己不如舍，往邻。6.3是屯卦的第3爻，柔履刚位，时位多为，居震卦之末，即将进入坎卦之险，对应事物发展的抉择阶段。风水里对应阳宅的调理关键期，阴宅的点穴抉择期，术数里对应卦象的3爻断事的抉择期。6.3的状态比6.2稍微容易，危险还全未退去，核心智慧是知己，知取舍。这是风水布局、术数断事、人生形势的关键节点，一步错就会枉吝。爻辞以田猎逐鹿为喻，讲得特别形象，记鲁无欲，追逐鹿群本身没有什么危险，凭借自身能力足以追逐。无欲就是顺势而为，为如鱼鳞，鹿群逃入林中，林中险阻丛生，难以追逐。此时若贸然跟进，必然陷入险境。君子己不如舍，往吝。己是时机，是征兆，君子能洞察时机，见鹿如林，便知难以追逐，不如舍弃。若贸然前进，必然遭遇吝久，陷入困境。这里的鹿不仅是鹿群，还能引申为鹿。鹿代表名利、地位、利益、目标；林代表险地，代表难以掌控的局面，代表超出自身能力的范围。虞既可以指忧患，也可以指余官，就是田猎的向导，代表助力、指引、规律。把这个寓意放在风水里，鲁就是风水里的吉气、福泽，即鲁无欲，就是寻龙点穴，布局调理，顺着风水规律来，顺势而为，就能找到吉气。为如鱼鳞，就是如果为了追求吉气，贸然进入超出自己认知、超出风水规律的范围，比如盲目改格局、盲目点兄弟，就会陷入风水之险，破了生气，招了灾祸。君子己不如舍，就是懂风水的人能洞察
察风水的征兆，看到局面难以掌控，就会舍弃不当的追求，守住风水的根本，而不是贪多求快，否则必然枉吝，宅运衰败。比如阳宅本是小户型，却非要改成大格局，超出了宅基的承载能力，就是如临，必然导致生气耗散，家人不顺。阴宅本是小龙地，却非要按大龙地的标准点穴，就是入临，必然导致龙气脱脉，子孙不利。放到术数里，鲁就是术数里的断测结果，趋吉目标。记鲁无余就是依据卦理象意推演，顺着术数的规律来，顺势而为，就能竭尽真相。唯入一临就是如果为了得到想要的结果，贸然脱离卦理象意，主观臆测，或者钻术数的牛角尖，超出了自己的推演能力，就是如临，必然陷入术数之险，断测失误。君子急不如舍，就是懂术数的人能洞察卦象的征兆，看到信息不明，推演困难，就会舍弃不当的断测，守住术数的根本，而不是强行下结论，否则必然枉临，断测不准。比如断财运，卦象显示出局有阻，却非要强行断近期大富，就是如临，必然断错，误导他人。放到人生里，鲁就是人生的名利、目标、机遇，记鲁无余就是顺着自身的能力、时代的趋势，顺势而为，就能追逐目标。唯辱于临就是如果为了追求名利，贸然进入超出自身能力、超出时代趋势的领域，就是如临，必然陷入人生之险，一事无成。君子急不如舍，就是聪明的人能洞察时机的征兆，看到局面难以掌控，就会舍弃不当的追求，守住自身的根本，而不是贪得无厌，否则必然亡临，一败涂地。比如普通人却非要贸然投资高风险的行业，就是如临，必然血本无归。象辞里说，记鲁无余，亦从禽也，君子舍之，枉临穷也。追逐鹿群是为了擒获猎物，贪图利益，但若猎物逃入险地，再贸然追逐，就是被猎物牵着鼻子走，最终陷入道穷之境。福祸得失，莫不如是。顺势而为，无欲无害；逆势而行，枉吝道穷。处难易之间，便穷通之理，全在知己。知者为君子，昧者为小人。这一爻的智慧是风水术数人生的共同准则，知己察事，明与取舍，见险而退，守住根本。接下来是六四，乘马班如，求婚媾，往吉，无不利。六四是屯卦的第四爻，阴爻阴位居坎卦之时，与六二相应，二四同宫异位，皆为阴爻。屯卦为阳卦，阳本乎生，欲上欲达，所以六四的状态比六二更加艰险渐减，横通渐至，对应事物发展的和合阶段。风水里对应阳宅的沙水相合，阴宅的龙沙水配合，术数里对应卦象的四爻断势的和合期。六四的核心智慧是阴贵阳，时时求和，阴势顺行，阴阳相得，所以往吉无不利。爻辞里的乘马班如和六二相同，但亦有别。六二的乘马班如是屯如占如徘徊不前，充满迟疑与艰难。六四的乘马班如是阴阳杂陈，急于求和，虽有迟疑，却无根本阻碍。就像车马虽有杂乱，却有明确的方向，只需前行便能抵达。放在风水里，就是阳宅的沙水已经初见相合，生气已经开始流通，虽然还有些许杂乱，但条理的方向已经明确，只需顺势布局便能吉庆。阴宅的龙沙水已经初步配合，龙气已经开始凝聚，虽然还有些许瑕疵，但点穴的方向已经明确，只需顺势立项便能福泽子孙。放在术数里，就是断势的信号已经初步连贯，卦象的核心已经初步显现，虽然有些许不明，但推演的方向已经明确，只需顺势分析便能断测精准。放在人生里，就是自身能力已经初步匹配目标，人脉已经初步积累，虽然有些许阻碍，但前行的方向已经明确，只需顺势而为，便能事半功倍。求婚媾，往吉，无不利，是六四的核心吉凶。六四居坎卦之时，阴柔成阳，深知阳贵而明，主动前往寻求阴阳相合。求婚媾就是求刚柔相得，求阴阳相交。和六二不同，六二尚有匪寇婚媾的疑虑，有10年乃至的期限，而六四则只求之，往则吉，无不利。原因在于六四除时之宜，阴势之顺，
顺，时机成熟，形势顺遂，此时求和恰合天地之道，阴阳之理。这一点放在风水里就是时时合局，沙水相合的时机到了，就主动布局调理，让生气流通，阴阳相得。此时布局，事半功倍，宅运亨通。比如阳宅的文昌位，时机到了，就主动摆放文昌塔，催旺文昌，此时催旺效果最佳。放到术数里就是实时断测，信息明朗的时机到了，就主动推演分析，让卦理与事实相合，此时断测精准无误。比如断姻缘，卦象里显示阴阳相合的时机到了，就主动断近期有良缘，必然应验。放到人生里就是实事求和，合作的时机到了，就主动寻找志同道合的伙伴，让自身的能力与他人的优势相合，此时合作互利共赢，事业亨通。象辞里说求而往，明也，明是明哲，是知识，是明理，日月为明，一阴一阳恰相配合，方成大明。六四主动求而往，是因时而明，因事而明，懂得阴阳相得的道理，懂得实事求和的智慧。屯卦全卦皆以阳行阴为利，阴济阳为益，六二六三六四三爻，愈进愈有功，愈上愈得力。正是因为遵循了这个规律，六四的求和不是卑微的依附，而是明哲的选择，使阴柔之性找到了阳刚之主，使柔弱之力找到了坚强的依靠。放在风水里，阴是煞水，阳是龙气，煞水依附龙气，龙气滋养煞水，阴阳相合，风水采吉。放在术数里，阴是爻象，阳是卦理，爻象依附卦理，卦理统领爻象，阴阳相合，断测才准。放在人生里，阴是自身短板，阳是他人优势，自身短板依靠他人优势，他人优势弥补自身短板，阴阳相合，事业才成。这一爻的智慧就是审时度势，事事求和，因事顺行，阴阳相得，方能险中求吉，无往不利。接下来是九五，屯其高，小真吉，大真凶。九五是屯卦的第五爻，阳爻阳位，居乾卦正位，是屯卦的主位，当阳气大用，对应事物发展的鼎盛时期。风水里对应阳宅的宅运鼎盛，阴宅的福泽鼎盛。术数里对应卦象的五爻断时的鼎盛期。九五是君位，位高权重，责任重大。核心智慧是屯高积德，小真守正，戒骄戒躁，这是风水保运术数手里人生守成的关键，一旦焦躁必生灾祸。爻辞里的屯其高是九五的核心要求。高有三重含义，第一层是高泽，是恩泽，是仁德；第二层是直，是滋养，是根基；第三层谐音高，寓意高处高贵之地。当以卑下为本，屯其高就是囤积高泽，积德惠民，囤积滋养，稳固根基，处高而卑，守正不骄。放在义理里是阳刚居正位，当积德施恩，不可肆意挥霍阳气。放在风水里是宅运鼎盛，福泽鼎盛之时，当囤积生气，稳固根基，不可肆意耗散生气。比如阳宅宅运好，就盲目拆改，大肆张扬，只会破了生气，败了宅运。阴宅福泽盛，就随意动土，不敬先人，只会断了龙气，失了福泽。风水里讲赢则藏，胜则守，就是这个道理。屯其高就是藏生气，守福泽，让宅运福泽长久不衰。放在术数里是断测能力的鼎盛，名声鼎盛之时，当囤积卦理，稳固根基，不可肆意妄断，夸大其词。比如术数水平高，就凭主观臆测断事，甚至骗人钱财，只会破了术数的根本，失了名声。术数里讲精则守，通则藏，就是这个道理。屯其高就是藏理守心，让断测能力长久不衰。放在人生里是事业鼎盛，名声鼎盛之时，当囤积德行，稳固根基，不可肆意骄躁，目中无人。比如事业成功就刚愎自用，为富不仁，只会破了人品，失了人心。人生里讲胜则谦，达则仁，就是这个道理。屯其高就是积德聚人，让事业长久不衰。小真吉，大真凶，是九五的核心吉凶，也是对屯其高的重要补充。
真是正，是守正，但真有大小之分，吉凶之别。小真是以小自恃，小心翼翼，守正不阿，以谦卑之心积德，以谨慎之行施恩，如此则吉。大真是大以自傲，大言炎炎，恃正自骄，以傲慢之心居位，以专断之行施正，如此则凶。九五虽居正位，长大用，却因阳激阳，其下无助，周围多为阴爻，若过于刚傲，就会陷入孤立无援的险境。所以虽守正，却不可以恃正；虽高位，却不可以傲物。这一点放在风水里，小真就是宅运鼎盛时谦卑守成，小心翼翼地维护风水格局，不妄改不妄动，时时调理，让生气持续流通，如此宅运吉。大真就是宅运鼎盛时骄傲自满，肆意改格局动土，甚至认为风水好就可以为所欲为。若如此，则宅运凶，生气必散，灾祸必至。比如很多家庭宅运好的时候就盲目装修，拆改承重墙，结果宅运一落千丈，家人不顺，这就是典型的大真凶。放到术数里，小真就是断测能力鼎盛时谦卑守礼，小心翼翼的依据卦理推演，不妄断不夸大，时时学习，让断测能力持续提升，如此名声吉。大真就是断测能力鼎盛时骄傲自满，肆意妄断，夸大其词，甚至骗人钱财，如此名声凶，卦理必失，口碑必败。比如一些术数从业者小有成就就吹嘘自己能通神能改命，结果最终身败名裂，就是典型的大真凶。放到人生里，小真就是事业鼎盛时谦卑守成，小心翼翼的经营事业，不妄为不骄躁，时时积累，让事业持续发展，如此事业吉。大真就是事业鼎盛时骄傲自满，刚愎自用，肆意扩张，甚至为所欲为，如此事业凶，人心必失，事业必败。比如很多企业发展到鼎盛时期就盲目扩张，不顾自身实力，结果资金链断裂，企业破产，就是典型的大真凶。象辞里说，屯其高，实为光也。实为光，是恩泽的施育尚未光大，是仁德的教化尚未普及，是生气的滋养尚未遍及，是卦里的演习尚未精深。九五居正位得时事，却仍要以实为光为律，时刻提醒自己，积德尚未足够，施恩尚未普及，生气尚未遍及，卦理尚未精深，不可骄傲自满，不可懈怠惰政。天地造草昧之时，必有云雨春风之预许；君子见侯之日，必先功德仁政之栽培；风水保运之时，必先藏风聚气之调理；术数守理之时，必先卦理象意之研习。九五之爻是屯卦的核心，也是风水术数人生守成的核心。积德为本，守正为要，结角节造，谦卑前行。最后是上六，乘马班如，气血连如。上六是屯卦的第六爻，阴爻阴位，居坎卦之极，屯卦之末，是阳气上升之极，也是显足之极，对应事物发展到极致阶段。风水里对应阳宅的宅运极致，阴宅的福泽极致，术数里对应卦象的上爻断事的极致期。上六是六爻中唯一的凶爻，核心警示是吉则必变，穷则必反，过犹不及，直指不殆。这是风水术数人生的终极规律，不管什么事，一旦走到了极致，再不懂得停止，就必然走向反面。爻辞里的乘马班如与六二六四相同，却意最悲。六二的乘马班如是徘徊不前，有等待之望；六四的乘马班如是急于求和，有前行之急。而上六的乘马班如是达到了终极，欲前不可得，欲退不可归，立马踌躇，进退两难，就像车马行到悬崖边，前无去路，后无归途，杂乱无章，险入绝境。放在风水里，就是阳宅的宅运走到了极致，生气耗散殆尽，想守却守不住，想改却改不了。阴宅的福泽走到了极致，龙气拖脉殆尽，想保却保不住，想迁却迁不了。风水格局已经走到了尽头，陷入绝境。比如阳宅多年不调理，生气慢慢耗散，到了极致就会出现家人多病，诸事不顺的情况，再想调理已经回天乏术。放到术数里，就是断事的局面走到了极致，信息混乱殆尽，想断却断不了，想推却推不了，卦象已经走到了尽
尽头，陷入绝境。比如断财运，卦象显示财运走到了极致，再无上升的空间。若还强行断财运亨通，必然断策失误，甚至误导他人。放到人生里就是事业，人生走到了极致，再无上升空间，想进却进不了，想退却退不了。人生局面已经走到了尽头，陷入绝境。比如一些人事业做到了极致，却还盲目扩张，结果资金链断裂，事业一败涂地，想回头已经来不及。气血连如是上六的最终结果，气血是泪尽气血，悲痛至极；连如是血泪如水滴一般连绵不绝。上六居坎卦之极，坎为血，为忧，为水，血泪连如，正是坎卦之象的极致体现，代表着阳亢成阴，升级成降，动极成静，升级成化，喜极成悲，得极成失。上六之所以陷入如此绝境，核心原因在于望夫居真之戒，突为穷极之行，身处屯卦之末，险阻之极，却不知止不知度，贸然前行，贪求前功，最终陷入险地，无法自拔。这一点放到风水里，就是不懂赢则亏，胜则衰的规律。宅运鼎盛，福则鼎盛时，不知止不知度，肆意耗散生气，断泄龙气，最终导致宅运衰败，福则尽失。这就是风水里的过煞，凡事过了头就会变成煞，招灾引祸。比如阳宅的财位本来催旺即可，却过度催旺，摆放大量的招财摆件，结果财气过盛，变成煞，导致家人破财，口舌是非不断。放到术数里，就是不懂卦极则变，数极则反的规律。断策能力鼎盛，名声鼎盛时，不知止不知度，肆意妄断，夸大其词，最终导致卦离尽失，名声尽毁。这就是术数里的理亏，违背卦理必然断策失误。比如一些术数从业者过度吹嘘自己的能力，结果遇到自己断不了的事，名声一落千丈。放到人生里，就是不懂得无极必反，盛极而衰的规律。事业鼎盛，人生鼎盛时，不知止不知度，肆意矫造，盲目扩张，最终导致事业衰败，人生失意。这就是人生里事尽大势已尽，再难挽回。比如一些企业家过度扩张，结果资金链断裂，企业破产，人生陷入低谷。象辞里说气血连如，何可长也？急则必变，物极必反。这是天地生化的规律，是易经的核心规律。不仅屯卦如此，64卦皆如此，风水术数人生皆是如此。阳极为阴，升极为降，往复循环，生生不息，这是自然的法则，谁也无法违背。上六的气血连如，看似悲惨，实则是规律的体现，警示我们凡事皆有度，过则必灾，穷则必反，知止不殆，方可长久。这一爻的凶不是天命使然，而是人事使然，是不知进退，不知取舍，不知直止的结果。它与初九的盘桓居真形成鲜明对比。初九知时守正，蓄势待发，终能见侯；上六穷极忘形，忘戒适度，终能气血。一吉一凶，全在知止二字。聊完了六爻，咱们再把屯卦的总意梳理一下，结合风水堪舆和术数的内容，总结出核心的应用法则。屯卦总意里说，屯卦全卦像乾坤出交，得阳气之先，而行于坤，动而不息，生而不已，却因阴尤盛，草昧之时，地气浑沦，虽动而多阻，生而多难，势必虚积以出之，奋勉以行之。所以屯卦的本质是蓄势与奋勉，是守正与求成，是险中求生，难中求进。不管是易理、风水还是术数，抓住这个本质就能一通百通。从易理哲学的角度，屯卦的核心是天地生化之理，人事历史之道。天地不必草昧之难，方有万物之营；人不必艰难之险，方有立业之成。核心法则是进之有常，动静有度，过犹不及，知己取舍。做事要因位制宜，因时制宜，守正不阿，顺势而为。生化之主宰在我，福祸之基易明，天道之危必先尽人事。从风水堪舆的角度，屯卦的核心是生气萌生之理，风水布局之道。风水的根本是生气，屯卦是生气的萌生阶段，也是风水布局的初见。
调理阶段。核心法则是藏风聚气，守正立象，适时和局，支止保运。初见阶段要像初九那样盘桓居真，固机聚气，不妄动，不妄改。酝酿阶段要像六二那样守正待时，默立格局，不急于不浮躁。抉择阶段要像六三那样知己取舍，见险而退，不贪多，不冒进。和合阶段要像六四那样实事求和，因势顺行，不迟疑，不被动。鼎盛阶段要像九五那样屯高积德，戒骄戒躁，不骄满，不好散。极致阶段要像上六那样知止不殆，见好就收，不妄进，不固执。风水布局始终要抓住生气这个核心，赢则藏，胜则守，衰则调，急则止，合于屯卦的生化之理，才能宅运长久，福泽绵延。从术数推演的角度，屯卦的核心是卦象出蒙之理，术数断势之道。术数的根本是卦理，屯卦是卦象的出蒙阶段，也是术数断势的出局推演阶段。核心法则是守理变爻，审时度势，知己断策，见吉则止。出局阶段要像初九那样盘桓居真，审卦变爻，不妄断，不臆测。酝酿阶段要像六二那样守正待时，积累信息，不急于，不武断。抉择阶段要像六三那样知己取舍，见险而停，不强行，不钻牛角尖。和合阶段要像六四那样实时断策，因势推演，不迟疑，不敷衍。鼎盛阶段要像九五那样屯高积理，戒骄戒躁，不夸大，不骗人。极致阶段要像上六那样知止不殆，见吉则变，不固执，不偏执。术数断势始终要抓住卦理这个核心，明则断，晦则等，险则舍，急则变，合于屯卦的推演之理，才能断策精准，趋吉避凶。最后咱们聊一聊屯卦的现实启示，把易理风水术数的智慧落到咱们的日常立身行事中。屯卦是万物出生之卦，是一切事物的萌芽阶段。咱们每个人的人生，每个事业的发展，每个家庭的宅运，都有屯卦阶段，都面临着刚起步有生机遇阻碍的状态。屯卦的智慧就是教我们如何在险中求成，在难中求进。第一，立事之本，守正叙事，不妄动，不躁进，像初九那样盘桓居真，守住自己的本心根本。不管做人做事，看风水断术数，先顾机再谋进，先叙事再求成，不谈一时之功，不成一时之勇，厚积薄发，方能行文之远。第二，处世之智，知己取舍，明进退，知止度，像六三那样洞察时机的征兆，明于取舍，见险而退，守住自己的能力边界、认知边界，不贪多求快，不冒进盲从，该舍则舍，该退则退，方能避祸趋吉。第三，成事之要，实事求和，借外力聚人心，像六四那样审时度势，实事求和，懂得借力而行，懂得凝聚人心，阴阳相得，方能互利共赢。一个人的能力有限，懂得合作，懂得借力，才能冲破阻碍，成就事业。第四，守成之机，屯高积德，戒骄戒躁，谦卑前行，像九五那样身处高位，事业鼎盛，要积德惠民，稳固根基，不骄不躁，谦卑守成。水能载舟，亦能覆舟。人心聚则事业兴，人心散则事业败。第五，终极法则，知止不殆，物极必反，见好就收。像上六那样，懂得赢则亏，胜则衰的规律，凡事留有余地，不走到极致，该止则止，该退则退，方能长久不衰。不管是风水术数还是人生事业，这都是核心的法则。乾坤定天地之极，屯卦起生化之始。屯卦的难是天地的考验，也是人生的磨砺。屯卦的成是天地的馈赠，也是人生的收获。这一卦的智慧藏着天地生化的规律，藏着风水布局的精髓，藏着术数推演的核心，更藏着人生立身行事的根本。读懂屯卦，便读懂了万物出生的坚韧，读懂了险中求成的智慧，读懂了天地人三才合一的精髓。愿咱们都能以屯卦为鉴，守正叙事，知己取舍，适时求和，戒骄戒躁，知止不殆，于艰难处立心，于险阻中建功，不负天地生化之德，不负人生立世之愿。今天关于屯卦的解读就聊到这里，从卦象本源、易理内核到风水堪舆、术数推演，
再到人生启示，层层递进，希望能给各位朋友带来一些启发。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或者想聊其他的卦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咱们下次再聊。